这一期出差 vlog 有点不一样，从落地这一刻全程 VIP 服务。这一季我们来感受下沪上出行享受的高级礼遇是什么样。现在我们就到了这个 VIP 的包房，可以休息一下了。这个服务最厉害的是，你预定以后就会有专属的人拿着牌子，在你下飞机那一刻去接你。跟大部队走的地儿它是不一样的，是一个更私密、更快的通道，然后就给我们接上了一个专属的中巴，这个车就会被我们包场了。我们是3个人嘛，所以要花3份钱，1人1份。现在我们就有一个自己的专属休息室，大概使用时间是2个小时，你就可以等着你的车过来接你。他会给你准备牛奶啊、红茶啊。最厉害的是什么？是这里，看啊，这个景观真的是绝了。但最重要的是，你的接机车可以直接停在贵宾楼门口，你就可以直接上车了。哇，这个车跟现在这个气场简直了，太搭了！还有专属的司机给我们开车门。作为凯迪拉克的纯电 SUV， 我之前就特别的期待，它不是一辆普通的纯电大6座，而是凯迪在新能源时代塑造的旗舰门面，所以它不仅适合在第2排享受舒服的坐着，也可以开起来感受一下这辆车带来的不一样的感觉。那我们去下一个点。关上门这一瞬间，你能感受到这辆车的静谧性了吗？它的隔音水平很好，达到了 A 级的声学水平。而且我发现一个细节，就是它这个车门有无极限位器，我放到任何一个角度，它都能够停下来。关键是你关车门的时候，你只要轻轻一拉，它就自动熄上了。你好，凯迪拉克。导航到汤臣军品。我们现在在上海的老城区，整个它这个路线还是蛮复杂的。只要你的时速大于10公里每小时以上，就可以直接把它的辅助驾驶点这儿就开启了。它是凯迪拉克和门某塔联合调教的，虽然是5.2米的个头，但开起来这车真的非常的顺。你看不到它的激光雷达，并不代表它没有。舱内设计，激光雷达在前风挡隐藏着，不仅有科技感，而且还兼顾了整个设计美学。哎，你看啊，这个斑马线前方有行人，它就会先缓慢的降速，降速过程当中很线性，一点都不突兀，很懂交规，先让行人过去，它才会继续出发。像这种多车道就很容易有前车加塞，它会先缓慢的降速，一直在保持一个合理的跟车距离。这个操作逻辑处理得很好，非常的丝滑。当我辅助驾驶开启的时候，这个小绿灯它就会一直常亮。如果你分散注意力，或你的手不在方向盘上，它就会频闪这个绿灯，再用鸣笛去告诉你，你现在必须要注意，集中注意力了。上高架啦！这段高架的弯道真的是超级的多。这个时候咱们可以感受一下这辆车它的底盘的质感。大曲率的弯道，它很容易感受到这辆车的侧倾，在这个车上它是没有的。它前后是5连杆的悬架，搭配了空悬以及 CDC 的减震，官方叫 VMC 动态底盘。你看，结合这辆车这种高高的坐姿，我的感觉如履平地。这个高速路段的辅助驾驶表现真的相当稳重啊，非常的果断，就是那种老司机驾驶起来的游刃有余。能感受到这辆车的提速很有力，0百3.75秒，双电机4驱，相当于这个 V8 引擎的性能输出。刚才那个是5角场环岛，也是上海比较复杂的环路之一了。这个环岛它的车道特别的多，并且它会在中间有这种红绿灯。这辆车的辅助驾驶通过的超级顺利，它会在自己的道路里面不会随便的去变道，合理的去走完了整个的环岛路线，整个过程当中也没有那种忽慢忽快的感觉，整个衔接还是非常顺利的。OK， 我们到第2轮，你看这个地库的装修真的非常有品，这个装修特别的干净高级。刚才我发现这个车在转弯掉头的时候很轻松，它是有后轮转向的，它的转弯半径可以达到5.56米，就相当于一辆紧凑 SUV 在掉头的感觉。就这种稍微窄的停车位，它都可以实现一把轻松过。我们试一下泊车了，直接在这个屏幕上找到你要停的车位，直接一把就倒进去了，精准泊车。这就是汤臣俊品，现在是他的一个私人会所，一会儿我们就会在上面去尝一顿正宗的淮扬餐。整个它的细节设计哪里都是非常的精致，我好喜欢整个这个廊梯，太美太漂亮了。吃完饭了，我们都
都能感受到吃饭给带来的那种小的细节感、讲究感。现在我是在一个天台，对面已经有开始陆续入住的人了。他邀请我们去参观一下他的那个大平层叠拼的样板间。我们今天确实没有时间了，不过我们现在就能在这里感受到整个呈现出的那种讲究。其实就和这个凯迪拉克凯维德一样，它的这种感受是骨子里的豪华感，并不是很张扬。这种体验感、仪式感，并不是每个品牌都能给到的。这次沪上出行之旅，吃行都给足了。说到这车啊，咱必须得好好唠一唠它的这个外观，整个气场和压迫感很强的。这辆车长5.222，宽2026，高将近1.8米，离地间隙可升至183毫米。这车摆在这儿啊，你就觉得很有气场感。凯迪拉克的这种设计非常的原创度高，这个是一个灰色的这种低饱和加一些磨砂质感的深灰色，我觉得非常大气。前脸这块是一个大面积的这种黑金耀格栅封闭式的，里面带了一些这种纹路啊，有这种科技感的元素在里面。那这个车的轮胎非常的宽，是295的宽胎，4轮都搭载了6活塞的 Brembo 高性能卡钳。夜深了，必须要来上海感受一下夜景。当然，正确的打开方式是坐在这辆车的第2排，它的空间真的好大呀！这2个座椅你会发现它真的好宽大，并且整个靠背真的好高，直接都顶到我的天窗位置了。所以你坐在这儿，你就会非常有安全感，好像被包裹在里面。整个它的座椅的皮质是半苯胺的真皮，手感很细腻。2个杯架，然后2个放手机的地儿。第2排的座椅调节在左边，这里是一个电动调整，我们给它调到最舒服的位置，你又可以躺成这样，基本上一个非常平的状态休息着，很舒服。上方这个大天窗，还可以直接看星星，真的挺浪漫的。后边是一个12.9英寸的双娱乐屏，可以独立播放，互不干扰。这车的行政感真的好强，并且非常的亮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有7块屏可以联动，给你们数一下啊，33英寸的中控大屏环形的，前方的功能屏，后方功能屏，后面2个娱乐屏，等位体后视镜，还有一个超级大的 AR HUD。细节来看，后排是独立空调，可以独立的控制它的分区的温度，包括氛围灯的颜色也还蛮多的，一共126个，并且它是3层区域，头顶、门板，包括地台。既然是大6座 SUV， 我们必须感受一下第3排的空间。现在坐在第3排了。还行啊，但是第3排的这种细节感还是真的很棒的啊。比如说，你看我这个扶手这里依旧是皮质的包覆，有专门搁手机的地儿。我的杯架还给了一圈这种精雕细琢的饰条镀铬，就会非常的好看。还有自己专属的上方的这个小天窗。第3排的座椅也依旧很舒服。当然啦，如果像我们这次出行就3个人，那第3排就给它直接一键放倒，就可以变成一个超大的后备箱空间。不仅如此，我的后备箱下方还有一个下沉区域，所以这车真的太能装了。最后我们一定要感受一下这个车的音响，7.1.4 AKG 23个扬声器，所以现在闭上眼睛，打开音乐，跟我一起沉浸式的听一下。忽然之间天昏地暗，世界可以忽然什么都没有。这就是我今天晚上住的地儿，瑞金洲际。这块整体都是老洋房，它有100年的历史了，所以是不是有一种老上海的味道？今天的行程我觉得非常的特别，不管是落地接机、准备餐食，还是一路上的试乘试驾体验，包括现在此时此刻的这个酒店，它不是刻意堆出来的贵，而是每个环节它都在讲究，这就是一场典型的老田感。松弛而又精致，而今天的这辆凯威德也是这样，它的高级不在于表面，而是骨子里透露出的那种气场以及100年造车的底蕴。不管是整车的底盘质感，还是车内营造的舒适氛围，都让我们今天这个沪上出行更加完美了。就这样喽，晚安。